会委员会打捞在卡拉奇海景海滩搁浅的货船是船东和保险公司的责任。参议院海事常务委员会周三在此开会，听取关于这艘已成为环境危害的船只的简报。海事部秘书里兹万·艾哈迈德表示，横通717从中国上海前往土耳其伊斯坦布尔，并未进入卡拉奇港。这是在巴基斯坦水域更换船员。波涛汹涌的大海使船只失去了锚，并开始向浅水漂流。据艾哈迈德先生说，当卡拉奇港口信托基金获悉情况时，这艘船已经在浅水区。环境专家表示担心船上运输的石油可能会溢出，从而可能破坏环境。他说这艘船悬挂着巴拿马国旗。会议获悉，该船于7月17日靠岸。当该部获悉该船在失去第2个锚后返回巴基斯坦水域时，已是Idul Adha的第1天。端口被关闭。委员会主席卢比纳·哈利德向海事部官员询问宗教节日关闭港口是否是世界性惯例，但海事秘书未能给出明确答复。由于当局尚未采取行动，一艘货船在因恶劣天气失去锚后于周三早些时候搁浅。